希伯来书11:8，亚伯拉罕因着信，蒙召的时候就遵命出去，出去的时候还不知往哪里去。亚伯拉罕不知道自己要往哪里去，但他遵命去了，因为神吩咐他去。这就是信心，信心就是顺服，信心就是虽不明白为什么仍然顺服。因此亚伯拉罕愿意献上自己的儿子，信心就是虽不明白怎样仍然顺服。因此亚伯拉罕相信神要赐他一个儿子的应许，信心就是虽不明白往哪里去仍然顺服。因此亚伯拉罕遵命出去，出去的时候还不知往哪里去。一个相信神的人，他并不需要样样明白事事了解他才能顺服神，他不需要看到出路，他不需要知道神下一步的计划。信心就是坚信确信。一个相信神的人，他就依靠神，他将自己的生命和前面的道路都交托在主的手中。信心乃是将责任交托给神，他自己的责任只是顺服，将自己交托给主。主啊，将信心的顺服教导给我。希伯来书11:8，亚伯拉罕因着信，蒙召的时候就遵命出去，出去的时候还不知往哪里去。